今天我们来开箱，这是什么新品到货 ？JBL Party Box 520，超大一台。哇哦，哇哦，哇哦！它这次多了一个这个把手哎，哇，后面的这个界面多了这种 XLR 的大头，然后 Gen 1 Gen 2嘛，就是2个麦克风或是其他的，然后 USB-C， 然后音讯接口，然后这是它的电池点滴，可以外出，它点滴应该可以额外买，充电接口也是一样用 DC， 这样就可以这样转过来，还是很重，对啊，它变好肥哦，哦，可以挤一下，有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JBL Party Box 520的开箱体验。如果有需要试听的话，请来我们的异想空间哦。